实也难缠。嗯。看一下防守的位置。打这颗，如果是打这个中间那颗，刚刚想叫的这颗红球，现在这个角度啊，没有办法去，看起来很难啊，去避开下面的红球，还是薄球去防守了。好力道。哦，这个力量啊，再重一点就更好了。哦，好球。薄球啊，这样很小心啊，宁可打不到。这杆球不好打。黑球左下的那颗红球来去防守。哦，还是选择的中间那颗。哦，黄球，哇！好，差点钻下去。这球再打薄一点点。啊，不过确实很难啊，3库，这个位置。辛斯已经很得意了，这个。但是现在有没有这个连打带跑的线路？这是一个什么表情呢？心里也在想，就差这一点。好，哎呀，今天的这个长台啊，太对了，太满意了。这杆球的运气啊，稍差了一点。这是丁俊晖在这盘球的第5次还是第6次上手，我都记不清楚了。绿球，这个球形也没有办法，肯定是打得断断续续的。丁俊晖，哎呀，差了一点。现在辛斯所要考虑的就是，不管是打哪颗红球来防守，都是有可能把红球呢会炸散一点点，而且有机会啊，这红球会跑到袋口附近。黑球的下方这颗，包括现在在黑球点位附近的那颗，都是会有这种可能啊。所以我们看辛斯有线路防都不防了，对，干脆去勾一库，薄了。这就是辛斯对于防守之后撞散这个球形的一个判断啊，他自己判断觉得这么防太危险了，所以不如选择去这个勾一库，能够看到红球，但也选择去解球。绿球碰到了，撞到绿球。哎呦，现在只有粉球在点位了啊。薄球，袋口有红球了，能不能看到？没问题。这个丁俊晖将迎来第6次上手的机会。打6颗红球，加上罚希金斯的好像是2杆啊，才拿这么点分，也是说明这个局面太艰苦了。
哎，这个带口的红球不好校位。看黑球要不要去 K 一下红球，但看现在这个位置呢，可以选择单独去叫啊，可 K 可叫。防守的成功率，这个希金斯反而是落后小灰一点。哦，这个力量太大了。这个是防了半天以后没手感了。这击球打得比较累啊。对，这局球感觉打得很凌乱。但现在还真要小心了，黑球已经放回到点位。定正会 8。还是能够打到右边的红球。现在这个红球斜向的排开啊。这个虽然局面比较困难啊，千万别烦。还是这个线路。好球。辛斯现在可以去连攻带防了，最上面那颗红球。踏了很远啊！这真是这个防来防去，手感没了。大家都一样啊。可打可不打这颗红球。不打的话呢，也可以递杆拉回去，坐到黄球后面。好球。林俊辉还是很有耐心啊。索性也是这样一个局面。干脆就是慢慢来，10分8分的，慢慢凑。小刀子割肉。但是我们现在看到这个红球现在的这个局面已经比刚才容易了。对，所以同样啊，这个对于辛斯也是一样，落后的这个20多分，在这个局面相比较的话，和这个局面相比较啊，这个优势确实很不明显。
这个线路如果是碰正红球的话，会不会有这个中带连打带跑啊？但是现在确实也没有太好的线路可以选。